妈妈，我长得丑吗？嗯，我长得丑吗？不丑啊，一点都不丑啊，谁说你丑了？那为什么他们都说我长得像你呀？我不敢说话，为什么不敢说话呀？因为我害怕，怕什么呢？因为我长得太可爱了，不害怕一张嘴说话，别人就会把我抱走。睡前擦香香会变更漂亮。为什么我妈妈有个这么漂亮的宝宝，可爱到爆？很多同学都说你脾气好，是真的吗？是的。为什么啊？因为我脸大，翻脸翻得慢。普通话，普通话是我们全国，是我们全国的通用语言。啥？要是他不见呢？他能不见啊？他今天他见也得见，他不见也得见。小朋友，你是否也很多我好？要拍照记录啊，他又不是永远这么无忧无虑。小狗乖乖，小狗乖爱乖，聪明活泼啊，淘气又可爱。小狗乖乖，小狗乖乖，喜欢做什么？都说我胖，还说我没有脖子，我不能再吃了，但是我好饿呀。
果是一条酸菜鱼，又酸又菜又多鱼。我是一只黄焖鸡，又黄又焖又辣鸡。没文化真可怕，我想喝西北风，可是我都问不清哪个是西北。救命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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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用好吃造句。好吃。好吃个屁！哎呦我的妈！大西子，大狮子，大西子，大西子，发福德，发福德，小海豚，小海豚，大灰龙，大灰龙，大蜘蛛，大蜘蛛，大蜘蛛。小朋友，你是否有很多问号？哇，什么？谢谢谢妈妈。啊，救命！救命！普通话，普通话是我们全国，是我们全国的通用语言。你说发了工资就请我喝奶茶，这么久过去了，我很担心你。你说被开除了？我长得这么好看，又可是我妈妈。给我生了这张嘴，又搁这胡说八道。妈妈，啊，不牛逼吗？你过年有压岁钱吗？有压岁钱。有多少钱？有两块。就两块钱啊？那你好穷哦。啊，不想去上学，不想去上学，长大能干什么？放羊。放羊？放羊少一只你都不知道？放一只。放一只。最近很多人说你是傻子，你怎么看？几个人说的？两三个吧。没关系，还有好多人不知道。哎呦我的妈！为什么我妈妈有个这么漂亮的宝宝，可爱的宝？各位向十位建议。要是他不见呢？啥？要是他不见呢？他能不见啊？他今天他见也得见，他不见也得见。寒江孤影，江湖故人，相逢何必曾相识。妈妈，哎，爱不爱妈妈？爱妈妈。有多爱妈妈呀？爱。妈，闭嘴，眼泪擦掉。还哭吗？准备死了。笑一个，笑出声了。哎呦我的妈！
生气归生气，我又不是不喜欢你了，你就不能哄哄我吗？哼。如果有人说你长得丑，然后给你2000块钱，你要不要？要啊。为什么呀？我只是长得丑，也不是傻。哎呦我的妈！不想去上学，不想去上学，长大能干什么？放羊。放羊？放羊少一只你都不知道？放一只。放一只。每一次下课的都比上课的的声音要大得多，兴奋很多。骑上我心爱的小摩托，它永远不会堵车。多吃一口挡肉，少吃一口肉不瘦。哎妈，我电脑醒了，还是不管胖不胖了吧，骑吧。服不服？服。大点声。服。服了没？服了。错了没？错了。莫神气，莫神气，别人生气我不气，气出兵来无人敌，神气伤神又费力，我若气死谁如意呀，谁如意。妈妈你不好玩，讨厌。妈妈闭嘴，眼泪擦掉，还哭吗？准备死了。笑一个，笑出声了。哎呦我的妈。Thank you.
Shut up.